欢迎收看《新闻 SD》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Rock，今天我们再来玩 Cats 啊，大家看到上面我的这个积分方面段位22段位满分了是吧？这样一来的话，这个升级直升又变得非常迫切了。本来我们等到这个24小时结束之后晋升也可以的，但是因为已经打到满分了，所以我们最好这一期还是来直升一次啊。这个为什么打到满分呢？就是因为我这线下呀拼命的打箱子。拼命的打这个快速战斗来攒箱子，就是为了开一个好一点的这个泰坦车身。当然了，我们还有其他的选择，就是像是这个车，是不是有一个比较好的泰坦车身，然后有两个这个攻击孔位，这两个攻击孔位上装上特别牛的攻击武器。虽然这两个有点这个近战有点劣势啊，但是呢，攻击力来说有38,000，所以呢，我本来想这一期就用这套来打的啊，但是我又开到了一个车身。先不给大家看，先用这套来打打试试啊。这套还是我们上次那一套啊，没有什么进步的。这个碳钢的双管火箭和碳钢的这个激光没有什么进步，打这个段位的锦标赛应该是完全没有希望的。那我们就先用这一套啊，先用这一套超强攻击力的近战，我们看看什么效果啊。把这个轮子换上去就可以了。来，这样一换上去的话，毕竟这是一个碳钢的车身呢。虽然只有一星，这样一换上去，攻击力啊，血量还是到了10,000了，然后攻击力有38,000，我们看看近战到底能不能取得胜利啊？我们来打一下锦标赛，看看近战在锦标赛里面的表现到底是什么样的。对战开始，来近战，第一个就被弹飞了，哦，再来，哇，这个我好像钻头没钻着他吧？这些都太低了，这钻头有没有钻着？哇，这个好像赚着了，但是还是没赢啊，好歹能让我赢一场也行啊！哇，很有希望这个，钻上，哇，还是很难的，难求一胜啊！这个可以了，哇，差一丁点儿，差一丁点儿，这个呢，完了，这个倒了，一胜难求啊！所以这个游戏为什么要推出这个电钻和电锯啊？好像是没有任何作用啊，尤其是在高倍段啊，低倍段也许还能有点作用，在高倍段这个电钻和电锯就是出来卖萌的，这没有任何作用。完了，我要被弹飞了，走你妈，完全没有作用，好歹让我赢一场呢，锯他，赢了。好的，电钻和电锯一场已经是极限了，哦，两场到手，太棒了，两场我已经很满意，哇，三场是没戏了。Oh no！ 好了，结果只赢了两场战斗啊，所以啊，这个近战在高倍段还是没有任何希望的。我们只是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近战有多么的无力啊。还好是什么呢啊？就在我今天录这期视频前10分钟，我又开到了一个车身，给大家展示一下啊。今天真正的车身要出场了，就是这个，三星的泰坦，然后有两个攻击孔位。虽然没有辅助孔位啊，如果前面再有个辅助孔位，让我装个反弹器就完美了。虽然没有辅助孔位，但是这个车的这个血量，在我们加上去之后，血量应该能够轻松的突破，突破多少呢？150,000应该能突破，是吧？所以还有一个，这个是血量更高，但是呢，这个没有这个攻击孔位啊，只有一个攻击孔位。我又没有说加那个火箭100%的叉车之类的，所以这个辅助孔位其实对我们来说意义并不是很大啊，意义并不是很大。我们必须得保证足够的攻击力才有可能赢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用这个啊双攻击孔位的车身来上，然后把我们的轮子加100%，加60%上，血量是170,000，170,000的血量，然后再把这个攻击组合放上。这个孔位比较低啊，是不是啊？激光放后面，火箭放前面。对，好的。而且这个孔位低，更减少了那种从上面打不着的这种情况了，是不是啊？170,000的血量，29,000的攻击力，我对这套组合还是很有信心的啊。现在唯一不清楚的就是它会不会往前走，目测是会往前走啊。我们先快速战斗看看往前走的什么感觉。完了，我还好站着。还好站着，差点我的连胜就中断了。我还好站着，哇，这个反弹器对我们还是最大的威胁啊！最好是他不往前走，但是我们很难让他不往前走啊！好吧，那来吧，那就对战一下吧，各位，看看我的新车身，哇，上来就一个反弹器，
不要这么对我吧！一上来就是一个反弹器，这个赢了。那个反弹器我还真没什么好办法哎。哇，这会儿说的话，那个反弹器我还真没什么好办法。我还以为这个车身必直升呢，看来我们又得动脑筋了。看来没办法必直升了，就那一个反弹器吗？哇，这些都好说，这些都好说。哇，不会吧？哇，这个也赢了。哎呀，反弹器，哎呀，又被撞倒了。哇，这是大问题啊，这问题大了。现在有两个会让我们倒的。这个赢了，这个赢了，激光还是关键时候发的快。这个呢，这个也能赢吧？激光，激光还是发的快。好，现在有两个让我们倒的，让我们有点束手无策啊。好，这个也打过了。这个呢，哇，这个要反弹啊！哦，还好不用撞上去。这个呢，这个没让我们倒，还好。哦吼哦吼，问题出现了。我不想往前走，但是我被迫往前走了。这下好吧，有两个让我们倒的，我们束手无策啊。但是我们又迫切想要直升。哎呀，再想想办法吧，再想想办法。其他车身也没什么了，这个车身可以不往前走，但是这个车身呢，只能加一个辅助，只能加一个攻击，一个辅助。假设只用火箭可能很困难，是吧？我们可以试试，这个车身可以踢掉了，这个车身实在是到达极限了，3万血量确实有点跟不上了，这7万血量的。好，我们来试试这个，把这去掉啊，轮子去掉，然后来这个，哎，不对，来这个，轮子上这个血量更高，但是问题是我们只能装一个，装双管还是装激光的问题。19万血量，装激光吧，激光血消的多。这个双管11000，这个17000，激光17000，装个激光，然后前面呢必须得装一个反弹器或者叉车，必须得对抗一下对方啊。对抗一下对方的话，叉车是6000多的血量，我看反弹器呢啊，反弹器是15000的血量，这反弹器可以啊。然后我看有没有加泰坦或者加激光的，什么样的部件？哦，双管火箭加30%的反推器，这个可以有哎，这个可以有啊，可以加我的双管火箭的那个。哦，这有激光加20%，火箭加2%，双管火箭加30%的反推器，血量也不少，加上它，然后用双管火箭呗，这也是一个选择啊。哦，攻击力减了3000多，但是双管火箭的特点是可以一直发，是吧？14000的攻击力，21000的血量，看起来也不错呀。我赶紧给这个反推器先堵上啊，先给它堵上。这有一边倒的，我们优先堵上它吧。来，一边倒的堵上。好，加一点是一点。好的，哇，我本来以为今天轻松直升啊，没想到遇到阻力了。我们再打一遍，看看这个新的车身怎么样。关键是不要往前走。不要往前走，哎，不走，哎，贴墙了，贴墙就会稳一点。哎呀，但是攻击力明显不足了。贴墙稳是稳了，但是攻击力明显不足。这个呢，哇，跟刚才那个比刚才那个还要少，剩的血量还要少。其他的我们也看看啊，哇，这攻击力明显不足了。用激光会好一点吗？用激光目测也不会好一点。哇，我能吹得过，我血量确实是够厚，21000，我的攻击力是硬伤啊，现在攻击力是硬伤啊。这个双管火箭才碳钢1星，如果是碳钢3星什么的就好了。我现在需要一个碳钢3星的火箭，或者哇，打过了，但一开始我们又打不过的。我需要升攻击。好，这个打过了。这个呢，这个也能打得过，这个才9000多攻击力，比我们还低。哇，他是没希望了。好的，再来，这个攻击力高，36000，哇，但是我们血量比他多好多，好的，他激光没发出来，很险啊。我这个呢，这个也抡不过呀，抡不过，哇，攻击力差了。哎呀，14000的攻击力确实有点低啊。哦，这个也打过了，我们看这几胜啊，
哎，好处是不会被撞倒，嗯，这个是最优先的，其实不被撞倒是最优先的。如果被撞倒的话，你这个数值再厉害，其实也没有什么用，所以不被撞倒是最优先的。啊，哇，就是打不完的，攻击力只有14000啊，我攻击力好歹得上20000才能有希望赢他们。攻击力上20000啊，攻击力上20000，好，我现在排在第一位，但是呢，我的攻击力完全不够。哎，这个只有1星，好，我们试试火箭吧，试试火箭什么效果啊？火箭是个钻头，钻头是没戏了。钻头虽然攻击力高，这些攻击力更高，23000，我天！激光，装在金字塔上加激光。上激光的话，我前面就不用反推器了。上激光的话，我可以考虑用反弹了。对，我有没有加激光的？好像没有加激光的是吧？加原距。这有个加激光的，加激光20%的，上这个，然后把对手掀翻，上这个，血量减了不少，19000的血量，21000的攻击力，哦，这攻击力上20000，好，我们试试这个组合的啊，其实反弹可能更好一点吧，把对手弹飞，我的激光可以更多的打几次，好，我们先试试啊，先试试这个组合，先试试加攻击的组合。啊！完了，我这叉车完全没起到作用啊！这叉车，哎，卡了啊！还好，完全，我这叉车起了反作用！哎呀，这不行！这叉车给人顶天上去了。联赛结束了，传奇货箱，希望来了啊！希望来了，传奇货箱，希望来了。金字塔轱辘轮没用，经典车身没用。两星的双管火箭，我那个是1星的，但是我那个加过包了，纠结。长钉又是一个传奇的长钉，传奇的长钉啊！生命值现在是用得着的，哇，完了，希望瞬间破灭。好，我们赶紧换套路啊，赶紧换套路，不用叉车，用反弹。用反弹，反弹剂，把我最好的反弹剂用上。好，血量又加回来了，然后攻击力减回来了。好的，我们来试试啊。等等，赌博这好了。哦，这赌的是一个那个反推器啊。暂时我已经把反推器这个方案给否掉了。哦，有没有赌赢啊？赌赢了，应该是赌赢了，实力差距很大。好，32%了。好，我们来继续啊，这个锦标赛用反弹器版本的这个泰坦来试一下啊，反弹器版本。哎，激光快发呀，烦你！耶，有奇效，哇，有奇效，真的有奇效。这个呢，再来一发，哇，这个不行，哇，他们的这个冲击会撞掉我的那个反弹器，所以不能把它弹开。哇，还差一个，这个也是反弹器，大家都站在原地不动。好的，我能赢，再来一发 ，OK。这个呢，弹不走，哇，这样我阻止不了他的抡具抡我。哎，还好这个还好。这个呢，一发，然后再来一发，赢了。哇，现在还差一个，哎，就差一个，希望大增啊！再来，耶，好，就差一个的话，希望大增啊。这没问题，攻击力很弱的。好，再来一个，哇，再来一发，能不能干掉？差一丝血，还能不能给我？哇，不给我机会了。但是差一丝丝血，这个有戏啊，这个有希望，比前面那个要简单的多。我这个呢，完了，第三发出不来。哇，我有数了啊，大概攻击力确实还是得上20000。啊，这个是少一点，这个还少一点。这个应该，我这个攻击力好强，我第二发发出来了，第二发发出来就能赢。这个是什么个情况来着？弹你耶！好的，反弹器发挥重大作用。OK， 好的，这个呢，弹你，哎，这个弹不倒，但是他自己起来了，他轮子大自己起来了。好，我们还需要加攻击力，大概攻击力得加到个20000-21000的这样子啊，13杯了。攻击力，这玩意儿会一下赌出一个加激光来，可能性非常小。开箱子吧，来，9个宝石开了这个箱子，看看有没有好东西。
我猜异星啊，哎，黄金星啊，轮子啊，旋钮轮，完了没开出来。哎呀，再开个箱子，十宝石再开一个啊，十宝石再来一个，来，滑板轮，电钻，滚轮，滑头没用，哇哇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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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下完了，我们只能狂升攻击力了。还好这个从来没加过包，那我们就给他加包呗。我的攻击力包，我攻击力包有这个碳钢两星的攻击力包，好，一下上去，23000，这下可以了吧？我觉得，来打一遍，23000，我还有没打过的，是不是？就是你，居然打不过你，反弹你，消，再来一发，我再来一发，还差这么多呢。哦，这个攻击力包好像不能被激光的那个就是2.5倍的那个加成的，攻击力包好像不能被它加成。哇，这又是硬伤啊！用火箭，这有个两星的火箭11000，但这都23000了都不行。哎呀，这11000，嗯，哎呀呀呀，另外一个车身的问题是往前走，这个可以装，啊，不是这个，是这个。这个可以装两个攻击武器，但是它的问题是会往前走啊，往前走，然后碰到反弹器弹回来，直接拜拜。嗯，所以这个虽然看起来不错，但是确实不能用，确实不能用。我这个没有辅助孔位的情况下往前走，直接就是送死啊。这个是有辅助孔位的，而且不往前走，但是激光呢现在不够，升激光吧，给它升等级。来来来，给它升等级了，升等级，这些黄金星的都可以拿去卖掉了，这合并上去。哦，也有一点，其实也有一点，但是呢卖钱要紧，先从那个钻头吧，各种钻头开始，各种钻头6级，哦，又加了960，现在是27000，然后我这应该有个小猫爪的激光大师，激光大师还有1级升，好了，激光大师升满了，现在我的攻击力是29000，我想总可以了吧，先把拦路虎调出来打一发，好，两发可以干掉，赢了， OK， 两发可以干掉，行了，直升了啊，我们又可以愉快的攒积分了，这下可以直升了。哎哎，我为什么要退出来？好，直升，又可以愉快的攒积分了，来了，一晚上的努力没有白费啊，呀呵，拜拜了您嘞，耶，赢了。这个呢，这个是白送的，哇，居然还需要我的第二发，差点一发就干掉了。哦，也就是说我65000啊，我现在这一发出来打65000，65000以内是一发，这都得2发，幸好我血量高啊，这都得2发。 OK， 然后这个呢，这个也有2发，还好咱血量高啊，2发，好的，好，这个也有2发，能撑2发也是我们的本事啊。好的，然后这个也要2发，这个攻击力确实有点太低，不到10000的攻击力，现在的这个段位根本就拿不出手啊。这个2发，撑2发，哇，我对我的血量太满意了，210000血量，哇，超厚，再来一发，好，2发干掉，耶，要直升了啊，这一发，砰砰，直升。我这要2发，65000，哎，对，2发正好，这个2发正好，耶、yeah! ！其实不2发也行，它都倒了。哇、哦，这个也要2发，但是我能发出2发来，太好了。好，这个2发，给我2发啊！这是刚刚我们挑战的那个拦路虎，耶、yeah! ！最后一战2发，又是2发 ，OK， 直升啦！下一段位。哎，最后一段位了吗？23段位哦，还差一段位才可以点位名啊。23段位，我们还差一个段位。好的，我们来把这个哦，直升，耶！哎，其实我们这个轮回也基本上都是直升啊。来小滑板吧，我来看看啊。哦，超级货箱先开了，轱辘轮，反弹器3星啊，我现在就是3星了，一样的。叉车，双管火箭才1星啊，哇，这些轮子都是肥料，激光2星，低了。双管火箭火箭1星装在经典上加啊，貌似没啥用。好吧，这个轮回我们除了一次，就是我生病发高烧那次是排名4晋升了之外，其他的都是直升啊，
就差一点点，就差一点点就可以跟我们上个轮回的那个直升全部连起来了。好，我们看23段位进24段位还能不能直升啊。好的，那么现在这个状况的话还在寻找玩家，我们顺利的升到了23段位。哦，防守成功两次，形势看来不错，是不是？那么现在我们这套车身问题还是比较明显的，就是攻击力比较弱，但是呢这个优势也是比较明显的，血量非常的高，是吧？这个在开到更牛的车身之前可能暂时就用它吧，毕竟这个三星的碳钢火箭我们已经加了5400的血量了啊，5400的攻击力了，是吧？不用的话有点太浪费。然后这个我可以拿去赌，万一赌到一个加激光或者加泰坦的我们就神了，是不是？好，这个锦标赛我们打一遍试试，走一个过场啊。没几个人呢，那也走个过场吧，看看大家的实力，看看大家的实力几何。一人弹一下。哎呀，我第二个激光居然没打着，这家伙也太矮了，这家伙也太矮了。哇，刚才那家伙我需要一下秒他，第二下我会打不着他。这个也需要一下秒他，第二下没机会。对对对，这个也需要一下秒他，这个需要两下，这个需要两下，但是我能撑到两下吗？哇，弹飞就是这么的帅。哇，32万，哇，弹飞，但是不要过来，不要过来。哇，他居然过来了。哇，谁能赢，谁能赢，大赢了，32万血量，我天，横着过来都能赢我，这23万血量。哇，这个谁能赢，三发，哦，三发没打出来。 Oh no， 赢了两场，好吧，这个实力还是很强的啊，这里面的人实力都非常强啊。好的，我还得需要更厉害的更完美一点的车身啊，这个缺一个攻击孔位，让我们的攻击力这个折了一半，是不是？这个影响还是很大的啊，期待一个更完美车身的出现啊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了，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节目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